今天毕业拍照留念的时候你不在，我不想让你错过这么重要的日子。记得四年前我们在那儿拍了一张合照，我们今天再去拍一张，有始有终。今天我有好多话想跟你说。你说。玲玲，我没事，下次少喝点。背着我们干回事，我们俩在拍照，你看，还拍照，现在拍什么照呀？补一下嘛，好看。你们怎么也来了？我女朋友来拍照，我当然一起跟过来了。对，拍照，我们还没跟玲玲拍呢，对不对？嗯，走，玲玲，走，拍照，拍照，眼睛。慢点，慢点，等会儿我。